说话，停。你听到什么了？是不是这个雨刮片在工作的时候就滋啦滋啦响？这种情况别被忽悠了。你去修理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这个雨刮片，甚至更换雨刮臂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解决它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雨刮片给它取下来，这呀有一个小卡，用手一按一拽就取下来了。此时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这个雨刮杆放到风挡玻璃上，然后检查雨刮杆，你会发现它跟这个风挡玻璃没有完美结合，它有点变形。我们来看这一侧结合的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它就翘起来了，这就不正常了，这就导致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异响跳的原因。处理也特别简单，咱们拿个螺丝刀子给它变一变就行。现在雨刮片已经安装完了，雨刮臂也处理好了，一会儿我就上车试试，还响不响？如果不响了，老铁们记得帮我点一条星星支持一下。我们来试试还响不响？怎么样？是不是一点问题没有了？关注小乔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